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之前评论区里面有讨论过中控下面的异响问题，然后现在把方案重现一下，给大家参考一下。好，先有圆角鞘插到这里，用杠杆的力把它起出来。我们先把这个侧边的饰板拆掉，这里都起来之后。 好，这个是我自己刚拆下来的这个侧边饰板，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卡扣是最容易掉的，我自己的这个白色的卡扣底座就已经掉落了。啊，你看在这里，我的这个中控下面的这个异响就是来自于我换滤芯的时候不小心把这个卡扣弄断了，然后掉到这里面，然后一直都是没有发现啊，我今天才把它拿出来。所以我们换滤芯的时候要非常细心的检查这上面每一个卡扣是否完整，如果说不完整的话，一定要去这个地毯这里去找啊，把它找到，不然的话你就会一直伴随着这个异响。 拆都拆了，我们再来收拾一下里面吧，看看里面有什么脏东西，我们一起把它处理掉啊。我们先来看到这里是真的一个死虫子在里面，所以大家在换完滤芯的时候，我们就尽量先检查一下里面这个地板，这个地板这里的是非常容易忽视的一个地方，然后我们把它清理一下。然后至于这里为什么会出现虫子，我个人的猜测就是顺着这个进风口管道是跑到这里面来的，所以大家有机会的话，就是换滤芯的时候一定要检查清楚啊，这里不然虫子死在里面也会容易发臭嘛，毕竟这里是通风的地方。接下来总结一下，如果你的异响是在换完滤芯之后发生的，那你很有可能就是我这种情况，卡扣底座掉在里面了，然后这里面或者是有一些东西在里面，在这个地板这里啊，再检查一下啊，如果没有异响的话就不用管了。 因为我这个卡扣底座已经断了，所以我们就用这个海绵条来给它加固一下啊。这是我们的老气果弹啊，下面这个也是断了啊，之前是被我丢掉的啊，也来给他们这两个加固一下。像我这样中间这里贴一圈啊，然后再把这里旁边贴一圈，这样的话就不会有异响了啊。这一个也是一样的啊，然后我们再把它装回去就可以了啊。装回去的时候要注意，好，小心翼翼的对好每一个卡扣的位置啊。 确保每个卡扣都对齐了之后，我们才算装好，不会有异响。